你敢相信吗？一台2000年初就上市的空气净化器，依旧是目前新款空气净化器正相对比的目标。而且呢，这20多年，据我了解，它只升级了风机、能效等细节功能，外观和结构完全没变，却还能在销量榜上名列前茅。它就是 IQ Air Health Pro 250。我们经常会在医院和大公司里见到它，这种塔式的结构呢，也成为了目前中高端空气净化器的主流配置。那我们今天就来看看这台 IQ Air HV250到底为什么可以卖到近15000的价格，与其他品牌相比呢，它的优势又在哪里？评判一个空气净化器前呢，先带大家了解一下商家们玩的几个文字游戏。CADR、CCM 是商品详情页最常见的2个数值。CADR 呢是净化器输出洁净空气的比率，理论上是越高越好。但 CADR 并不是一个固定的值，它会随着灰尘和细菌的增多而不断降低，直到不能使用。所以呢，另一个数值 CCM 就更有参考价值。它是在 CADR 下降到50%时，净化器累计净化污染的数量。CCM 越高，你换滤网的频率就越低，空气净化器的使用寿命就越久。但由于国标定的早 ，CCM 只要达到12000毫克就能达到 P4 最高档位，这就导致一些商家加大风速，疯狂拉高 CADR 的值。只要确保 CCM 超过12000毫克就能混个 P4， 结果呢就是数据很好看，但基本上半年就得换滤网，大大增加了使用的成本。而这台 IQ Air HV250的 CCM 颗粒物就明确给出了数据，为1013788毫克，接近国标的84倍。对于有吸烟朋友的家庭来说，一根烟产生的颗粒物大约为400毫克，也就是说，这台 IQ Air HV250吸收2534支烟的烟雾之后呢，净化器的颗粒物 CADR 值才会下降到初始值的50%。这就是它为什么卖这么贵，还有这么多的医院、公司和家庭愿意采购。不求量而求稳，追求的是单次净化效率和更长的滤芯使用时间。打开两边的护板可以看到，从下到上分别是用来过滤毛发等大颗粒物的 Premax 首层滤芯。升级后的风机用来过滤甲醛、苯、TPOC 等气态污染物的中间层滤芯，和用来捕捉 PM2.5 等细微颗粒物的 Hyper HEPA 顶层滤芯。每层滤芯呢都非常的厚实，首层滤芯展开面积可达2.8平方米，第二层含有2.5千克的优质活性炭和近似氧化铝，用来吸收和分解甲醛等有害物质。顶层是 H13级别的 HEPA 滤芯，可以去除 H1N1 冠状病毒等微生物，展开面积呢达到了5平方米。24小时3档风速下不间断使用，这块滤芯都能有2年的寿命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实测一下它的净化效率。在一个30平的房间内倒出100克的油漆，紧闭门窗，让它挥发3个小时。此时房间内的甲醛浓度已经严重超标。我们打开 IQ Air HV250，调到3档这个中间档位的风速，每10分钟测试一次甲醛浓度。可以发现，不到1个小时呢，房间内的甲醛浓度就已经来到了国标值以下，除尘效率非常高。接下来我们点燃一块烟饼进行测试。可以看到出风口并没有烟雾溢出，说明它的单次除颗粒物效率很高。我看到之前有人做测评，甚至能做出0颗粒出风。然后我们关闭净化器，再点燃一块烟饼，用 IQ Air 这个空气质量检测仪测试一下当前的颗粒物指数。接着我们继续开启3档风速，看看它的颗粒物净化效率。可以看到15分钟以后呢，房间里的颗粒物浓度就已经降到了正常水平。我还在网上看过他们 CEO 的毒气室挑战视频，确实很有自信。他们家这台空气质量检测仪呢，还能告诉你未来72小时的空气质量，提醒你该开窗还是关窗，是不是宜外出运动等等，还蛮好用的。最后呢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除毛效果，给它装上这个初筛滤网。这个滤网呢是618活动的一个赠品，可以在首层滤芯之前再过滤到一些猫毛、柳絮等物质，延长机器滤芯的使用寿命，减少更换成本。我们就来个天女算话，看看到底有多少猫毛可以被它吸走。可以看到周围几乎没有留下猫毛，猫毛呢都被吸附到这个初筛滤网上了。由于它没有什么化学物质，可以直接拆下来水洗，或是直接用吸尘器进行清理，所以只要不弄破，它就可以一直用下去，很适合家中有宠物和那些空气中浮毛较多的地区，是鼻炎患者朋友们的福音。IQ Air 之前通常会被安上品牌溢价的标签，但在测试过后，我只能说1分钱1分货。同样的配置，劳斯莱斯和劳力士一定会比普通的品牌更贵。但他们给你的不仅是那些参数，更多的是使用时的那份舒心和对品质生活的那份追求。IQ Air 也是如此，不用整天担心它发生发臭，也不用担心滤芯会不会很快到期。你要做的就是享受它带给你那健康舒适的生活环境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对空气净化器的选购还有其他的问题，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交流。我是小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